万象世界纷繁变化，是简单还是复杂？是黑暗还是明朗？谁对谁错？谁在乎？欢迎来到小东有话说，在乎的人一起聊聊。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请点赞和分享。Hello， 各位观众朋友，欢迎收看小东有话说。最近小东的确是在感情上经历一些风浪，然后情绪也不是特别稳定。但是老胡对我的影响还挺大的，在这里感谢老胡的长征给我的启发，让我坚持能够每天做下去，感谢。今天讲什么话题呢？今天讲国内大陆爆炸性新闻，关于疫苗的话题。如果你的孩子在国内打过疫苗的话，请注意这些厂家。如果你打的疫苗是从这些厂家里出来的，那么请你多关注一下孩子有什么异样，或者是说如果他有什么异状的话，需要及时去送到医院去检查。他们有长春长生生物、武汉生物、深圳泰康、北京明海，还有一个叫江苏延伸。这么几个公司都是被那3个人控股的，大家多多注意。疫苗的事情我相信朋友圈已经刷爆了，不需要我再多做什么解释了。然后我只想跟我的观众们聊一聊，说为什么我们会出这样的岔子。为什么我们农民自己种的菜自己不吃，自己种的粮自己不吃，要单独去种？为什么我们的饲养员自己养出的鸡鸭要自己在要吃的时候要另行选择？那些卖3鹿奶粉的人最后都去了哪里？他们是不是真正的吃自己的奶粉？信任的根基在每一次这样的挑战之下都会往下降一格，会让每一个人都变得没有底线。想起小东前些日子开车的时候，前面有几个小朋友，大概就是初中生的样子，3人行，骑着自行车，占着机动车道，唯一的一条机动车道。然后小东轻按喇叭示意说：“小朋友让让道，让我过去。”其中的一个小朋友不但没有让开，停了下来，左脚支在地面上，然后回过头来，骂骂咧咧的。当时小东的信心，对这个社会的信心就爆炸了。最近还看了一个电影，讲了一个日本家庭在停电几个月的时间里经历的冒险。以家庭为单位的这种信任，在这样的风险冲击下，也会面临非常严峻的考验。平时积累的，我们可能真的没有遇到1942那样的事情，否则的话，像我们现在这样的信任程度，现在我们脸上这些面纱都会被无情的撕去，这些基础的信任都会像面纱一样离我们而去。那时候是一个什么样的社会？1942里写得很清楚，冯小刚电影里也描绘得挺深刻的，大家可以去看看。这有一个什么样的严重的后果呢？但凡是能够购买的商品，只要是涉及我家小朋友的，基本上所有的都是从日本或者美国进口的。为什么呢？没有什么特别的理由，也没有什么科学的依据。我记得在去日本
第一次旅行的时候，导游在车上跟我们说，日本是这样，如果商家欺骗你，那么他已经做好了此生不再踏足这个领域的准备。他即使是有些说明写的不到位，都会面临天价一般的追偿，更别提说是因为它产品质量本身有问题。日本东京的那个地铁事故，让日本东京地铁的一把手引咎辞职。我们三路是被迫辞职，那个内蒙那个神药至现在没有下文。现在这些人爆出来以后，立刻就疯狂的洗地。到现在为止，我录这个节目的时候，我当时转发朋友圈的文章已经被删除。我不知道到底是要做什么，这对我自己的生活有什么影响呢？影响其实没有什么特别明显的影响，也不算特别的严重。就譬如说，我去洗车行，再也不敢去办大额的卡了，因为经历过洗车行在没有通知你的情况下就撤走了，没有联系方式，没有人愿意付出那么高的成本去追查这一点点的钱，相对而言，没有人愿意因为这点钱去跟公职机关去打交道，可能会惹得一身腥骚。洗衣店、洗鞋店，我再也不敢办这样的卡了，因为我洗衣店撤走的时候，连我的衣服带我的鞋一起带走，居然一句话都没有通知我。我有留电话在那里，氛围就是这个样子。想做大真的很难，想做大真的很难。社会学协作程度要求越来越高的情况下，在这个社会分工越来越深入的情况下，需要人的协作越来越精细，需要人越来越充分的信任彼此，尤其是陌生人。这个太难了，对中国太难了。在这样的前提下，你告诉我一些大话，我很难去相信。我作为一个普通人，我无法相信说一群不信任彼此的人会做出什么样的丰功伟绩，我就不信。但是我们光说这种不信啊，没有意思。我们想想有什么改进的空间？要避免这种被谎言拖入深渊，首先不是强调说道德标准上我们要正确，从来都不要有谎言，一定要保证政治正确，不要有谎言，严禁有谎言。我们应该的是要放宽社会对思想的限制，鼓励真实的想法和观点，让每个人都自由的能够表达自己的观点和想法。这样的话是会逐渐培养公众的审视的能力、辨别的能力，也会让公众自发的去惩罚或者阻止那些表达的是有恶意的人，表达了他们恶意的人。只有真实的观点和辨别真实观点的能力成为社会的主流，人类社会才能够进行符合事实的思考和判断，最终才能够真正的解决这样的问题。比较抽象啊，咱们来说点实际的。什么套路呢？有什么解决的方法？第一方法，加大投入，同意扩张某些部门去增加其监管，但是这个方法适可而止，做一下应激的反应是可行的，但是长期用这种方法去解决问题，结果只有一个，那么就是机关越来越多，政府的各种枝节越来越多，然后会有更大的寻租，
然后会造成更多的社会不公，然后会更多的毒害社会。第二条，自由主义老想说，是不是可以通过教育来改变这种事实？可以的。教育有一个弱点叫时间长见效慢，和农业有些相似。什么叫做10年树木100年树人？这个很慢，需要很长时间。第三个是我曾经有一个观点，就是说，如果你想要这个社会上通过教育来解决这个问题，它可能是第2点的延伸啊。那么你需要等死一茬一茬的人。我觉得我这一茬可能都不是这种观点特别的浓郁的一代人。我也不知道是90后或者00后是不是有这样的概念。他们是在这种情况下，他们会是一种什么样的反应？但是我认为是之前呢要等死很多人，才能够让这个社会可能以一种更崭新的面貌出现在大家面前。这个也很难。最后一点就是我的选择，我可能会选择用脚投票。好在现在脚还是自由的。如果你哪天失去了用脚投票的能力，那我只能说不好意思，你有点迟了。这就是本期的节目，谢谢。如果你的孩子在国内打过疫苗的话，请注意这些厂家。如果你打的疫苗是从这些厂家里出来的，那么请你多关注一下孩子有什么异样，或者是说如果他有什么异状的话，需要及时去送到医院去检查。他们有长春长生生物、武汉生物、深圳泰康、北京明海，还有一个叫江苏延伸。这么几个公司都是被那3个人控股的，大家多多注意。